我还是一个企业家，我要脸啊！我为了那么几十100万块钱，我去开赌场，水保贬得这么低，为了一个沙场几百万，我去灿通投标，我有那么可怜吗？根本就从来没有听说过这件事，我也不知道他们为什么要去杀别人，我都不清楚。我觉得我最对不起的人就是你，对不起。大家好，频道是殷大吉。那个在法庭上痛哭流涕的男人叫刘汉的，曾经上市公司董事长，一方首富，风光无限。那现在一说黑社会，人们总能想起刘华强。那相比之下，这个刘汉做的事情更是让人后背发凉。那如果比起势力，刘华强只能算弟弟。刘汉的生意横跨金融、证券、能源、电力、房地产等多个领域，资产高达400亿人民币。那总之啊，是一个被称作四川骄傲的商业大佬啊，却沦为了阶下囚。为了给他定罪啊，是突破了重重困难，原因就是他的另一重身份和错综复杂的这个人脉啊。今天就来梳理这个刘汉黑社会集团的覆灭，事情还得从震惊四川的3声枪响说起呢。把时间拉回到2009年。2009年1月10日下午3点，四川广汉发生了一起枪击案，3人被枪击身亡，还有2名群众被流弹击伤。那凶手下车开枪到上车离去，整个过程还不到1分钟。这种明目张胆的在闹市杀人事件发生啊，在当时呢掀起轩然大波啊，当然也引起了警方的高度重视，成立专案组，将案件设为110专案。进行跟踪督办侦查，很快就抓获了2名犯罪嫌疑人袁少林、张东华。那根据2人交代啊，确实为案件中的持枪行凶者，但这2人竟然也只是他人手下的枪手。幕后的指使者是2人的老板啊，叫刘维。这刘维身高1.7米左右，是广汉以源实业公司的老总啊，这当地红极一时的民营企业家。这死者之一的陈富伟，则是他的商业竞争对手。那随后1个小时，刘维的全部资料和通缉令被发布，各地警方开始对刘维可能隐蔽的地点进行布控，同时出动警力尽全力进行搜查。但是很奇怪啊，每当一有点线索啊，专案组呢准备抓捕狡猾的刘维，好像未卜先知，就能在抓捕行动开展之前迅速的神秘消失。一晃4年过去了，就没能把他给抓住。1次2次扑空啊，没抓到可能是巧合，但是每次都能脱身。警方意识到啊，这人绝非一般，很快就决定继续深入挖掘刘维的背景。那刘维是当地有名的社会混子起家啊，闯荡江湖、打打杀杀、作奸犯科的那些事儿啊，也是广为人知。而之所以能够从一个小牛马摇身一变成了大老板，成功洗白啊，因为当时有一个在四川能够呼风唤雨的大人物，叫刘汉，正是刘维的亲哥哥。刘维从警方的布控中逃脱，当然不是巧合，而是刘汉靠着他的特殊人脉关系啊，打听到了专案组的行动路线和时间点，转告刘维。随着专案组调查深入，越挖越深啊，发现不得了啊！那这个刘汉呢，除了涉嫌包庇窝藏之外呢，极有可能还领导着一个特大涉黑犯罪集团。也就是说啊，这个刘汉才是一条真正的大鱼。那警方迅速行动，在2013年3月13日将刘汉抓捕归案。4天后呢，又在广汉抓到刘维，拔出萝卜带出泥啊。2人落网之后呢，又陆续抓捕了各类犯罪嫌疑人30余名。就考虑到案件涉及的人员众多，这个黑社会集团在当地的人脉关系啊盘根错节，公安部决定异地审理侦破案件，由湖北咸宁市警方接手啊，并从湖北全省调取了精锐侦查团队，很快就有了惊人的发现。除了2009年的枪击案呢，当地还有不少多年悬而未决的无头案，都与这个刘氏兄弟有关。从1993年开始，这个黑社会团伙涉嫌多起暴力伤害案件，导致7人死亡，2人受伤。这刘汉一人就涉及10多项罪名，但犯罪嫌疑人刘汉呢，已经叱咤风云多年。归案之后是拒不配合调查，还大放厥词啊，说我的事情呢，你们湖北警方没有能力也无权处理，态度十分嚣张，依然不把任何人放在眼里。所以审讯呢是很难有什么收获，只有拿到铁证啊，才能让这个顽固分子伏法。所以证据才是关键，可搜集证据却是最难的。2013年5月，这湖北专案组赶赴四川当地展开调查取证啊，却发现这个取证工作根本就无法进行，尤其是广汉当地的群众啊，几乎就是谈刘色变了，刘氏兄弟的名字提都不敢提。那民众知道啊是警方调查取证，也知道兄弟2人已经被抓了，
那也不行啊，他们也有自己的顾虑啊。因为他们已经被刘家的黑恶势力笼罩多年了，已经形成了这种固有的认知。他们只是被抓了，又不是被崩了啊！人家势力那么大，关系那么硬，谁知道以后还能不能被放出来啊？那我这时候给你提供证据，回头这不倒了血霉啊！这种情况就是导致警方得不到有用的线索啊。这也注定是一场正义和邪恶的拉锯战，无法轻易胜出。然而，证据却是胜利的关键因素啊！是否能提供证据，也是在很多知情人的内心不断角力。而让子弹飞里有一句台词叫“谁赢他帮谁”啊，所以警方要做的就是不断坚持和重复的去调查，一遍又一遍的出现在民众面前，让他们知道这个刘氏兄弟真的即将被打掉了。这也是给他们增加信心的一个过程啊！让子弹再飞一会儿嘛。10个月的努力啊，警方一直在坚持调查走访，终于让长期受到压迫的民众选择站在了正义的一方。越来越多的举报信被送到了湖北专案组的手中，把所有的这些证据进行汇总，刘氏兄弟，尤其是这个刘汉的真实面貌开始变得清晰起来了。那刘汉生于1965年，是四川广汉人，父母都是教师。5个孩子中啊，大哥刘健很早就出来混社会，后期是经营游戏厅，沉迷吸毒。二姐刘小平后期在刘汉的企业中呢任职财务总监。最小的老五就是刘维。那1985年的时候呢，刘汉不过是一名普通的工人。1986年离开工厂，走上自己的淘金之路。那想通过倒卖木材啊赚些钱，而且他非常有头脑啊。但是这种聪明呢，却用在了旁门左道和偷工减料这方面。那比如为了让木材多卖钱呢，他会通过斜锯增加木材横切面的面积。那算账的时候呢，卖价就会提高。就类似这种小技巧还有很多。因为处在改革开放的初期呢，很多人做生意啊没有经验，就吃了他这个亏。所以他通过倒卖木材就赚到了第一桶金，也是损人利己来的。那尝到了甜头之后呢，刘汉的胆子越来越大。1993年进入到期货市场之后，通过各种特殊途径获取大量的可靠消息。那投资事业顺风顺水，就这样迅速积累了巨额资本。有了钱之后呢，为了让自己的产业更加壮大和得到关照，他开始用金钱疏通各种政商界的关系。那比如就往外送各种昂贵的珠宝啊，几十万到上百万不等，或者支一个赌局，在桌上啊以输钱代替行贿。那当时的个别干部觉悟也不是很高啊，有的就没能经得起这种考验。那刘汉左右逢源，事业发展顺风顺水啊，资产迅速暴增。那这种不易的成功和招摇也给他拉来了仇恨。1997年2月1日，刘汉在广汉西园宾馆门前上车关门后，突然遭遇枪击，但是2枪打歪了，没有人受伤，问题不大。雇凶开枪杀人的正是刘汉生意场上的对手建浩集团老总袁宝景。因为刘汉进入广汉之前呢，自己一直都在期货市场如鱼得水。自从他来以后呢，动用各种关系和力量修改期货市场的规则，导致自己损失了9000余万元啊！他也知晓其中的黑幕，由此起了杀心，那必须除掉刘汉，以解心头之恨。但那个年代因为没有监控啊，枪手作案之后呢，直接跑路，所以警方并没有很快确认袁宝景的罪行。但后期呢，因为袁宝景公司内部的矛盾问题，他又先后2次雇凶杀人，导致1人死亡，之后才确认了他也是雇凶杀害刘汉的背后元凶。2005年1月13日，袁宝景被判处死刑。在死刑执行前呢，他向国家捐赠了约495亿的资产。那有人说他是为了保自己的一条命。那总之结果没有改变了。2006年3月17日，袁宝景被以注射的方式执行死刑，他也成为了中国首位以注射方式被执行死刑的罪犯。那我们再把话题拉回来啊，遭遇到袁宝景暗杀的刘汉侥幸逃脱，但那之后呢，他也开始重视自己的安全问题，就让弟弟刘维全权负责保护自己，并且配备了手枪等武器。那至此，刘氏兄弟就开始联合在一起了。那刘汉在幕后策划操控大局，刘维负责扫平一切障碍。为了组成一个专门的武装力量，在遭遇枪击1个月后的1997年3月，刘汉斥巨资9998万元在绵阳成立了四川汉龙集团，但法人代表不是他本人，而是好兄弟孙某某。可这并不影响他有着绝对的领导权。那他在汉龙集团呢，设立了一个安保部门，一群社会上的闲散人员为了少走点弯路啊，找一个稳定的工作，年纪轻轻就入职，成为了
保安啊。但是每一个人呢打拼的经验丰富啊，所以这个安保部门的战斗力极强，还购置了枪支弹药，不仅负责内部的安保，很多时候也负责主动出击。那刘汉也发现，金钱加上武力的结合，会让很多事情变得更简单。于是刘汉多次在会议上强调，为了公司的利益，必须敢打敢拼，干架呢必须要赢，出事公司负责，不敢干的就趁早滚蛋。所以这个队伍遇到事情那是真往前冲啊，不管不顾的。1998年，刘汉的公司在绵阳市仙游区小岛村开发房地产，因为拆迁补偿款的问题呢，与村民发生了激烈冲突。8月13日，这个安保队伍就被派来扫平障碍，结果一位村民惨遭不幸，在暴力冲突中被刺身亡。然后为了垄断游戏机和赌博市场，那刘维命令手下当街枪杀了竞争对手。1999年初，绵阳另一个黑道人物扬言要炸掉汉龙集团的这个保龄球馆，刘汉听说之后，马上指示手下将其杀掉。那每一次除掉障碍，公司果然是负责的。那刘汉上下打点一番，动用自己的关系，事情不了了之。2000年之后，刘汉已经膨胀到无法无边了只要是出现赚钱的项目，他必须拿下。就算是出现竞争对手也会被各种威胁安排到退出。那坊间已经是传开了，和他对着干的都没有好果子吃，要么被打到生活不能自理或者是彻底就消失了。那多吓人呢！就是这样，那刘汉用钱开路，用枪清扫，资产财富越来越多，巅峰时期的总资产超过400亿之多。他的生活也极尽奢华，一顿饭上万都是稀松平常。最猛的一次一顿饭吃了80多万。然后再说他的这个座驾，一般有钱人都说自己有多少辆豪车，而刘汉名下世界顶级豪车呢，有一库一个大仓库里面有几十辆分别排开，那每一辆都价值不菲他经常乘坐的就是一辆价值1300多万元的大劳。作为集团董事局主席，汉龙集团成为四川最大的民营企业，名下持有境内外上市公司5家，一些上市公司旗下呢还拥有数十家子公司。它总共拥有全资和控股企业30多家，横跨金融、证券、能源、电力、房地产、矿业开发等多个领域，多重光环加身资本大鳄，矿业大亨。为了维护自己的形象，刘汉同时大力投入慈善事业。从1997年到2008年这11年间，刘汉做了不少好事，那修路建桥捐款，先后在四川境内投资建设了几十所希望小学。汉龙集团一时备受美誉，刘汉被称为四川首善大善人。最具代表的就是他捐资修建的刘汉希望小学。这个学校呢，在2008年汶川特大地震中屹立不倒，被誉为史上最牛希望小学。作为杰出的企业家代表你看他的弟弟刘维都到什么程度了。那刘汉本人也连续3届当选四川省政协委员和常委，还有20余项个人荣誉，也曾被福布斯杂志称为潜在水底的真正富豪。2010年接受了《华尔街日报》的采访，披着貂皮大衣，志得意满，说刘汉从来都是赢家，刘汉从不失手。那浑身就是散发着舍我其谁的气概算是彻底起飞了这个人。那这就是警方所掌握的刘汉涉黑集团的真实面貌和犯罪事实，所以才有了面对审讯那种桀骜不驯的态度，以及相关知情人的不敢配合。那最终还是警方的努力找到了这么多可靠的人证。那2013年5月开始，专案组集中力量做物证的搜集和确认工作，全力深挖犯罪事实。但这里面的工作依然困难重重。有一组数据，400多位民警行程10万公里，往返奔波大半个中国，询问多达600余人，获取证人证言1000多份，调取了相关资料1万多份，才终于取得了大量有力证据。2014年3月31日，包括刘汉、刘维共计36人的涉黑组织的系列案件，在湖北省咸宁市中级人民法院公开开庭审理。因为刘汉的听力有问题，法庭给他配备了助听器，还给他的座椅上铺了一个坐垫，让他能够坐着舒服点。这背后的原因是让人感到暖心，只因为是他的这个身体不好那而且还协助他找到了由著名律师和学者组成的辩护团队。这一切就是为了和刘汉涉黑集团拉开架势，进行一次彻底的对决。那必须让他背负地接受自己的罪名。
那在法庭上，面对公诉人出示的大量物证和1480名证人的证言，相关命案中的现场勘验笔录、死者尸体的法医学鉴定报告和人体损伤程度鉴定、会计报表和银行账目等非法敛财书证，那刘汉的态度只是淡淡的一句话：“我不知道啊。”对于所有的指控啊，只承认出于亲情的包庇过自己的亲人，也就是刘维。那关于所有暴力犯罪的指控，都矢口否认，并不知情手下为什么要杀人。根本就从来没有听说过这件事，我也不知道他们为什么要去杀别人，我都不清楚。那对于他这种态度啊，其实所有人都是早有准备啊。为了让刘汉认罪呢，开始打出一套组合拳。那首先是传唤了汉龙集团暴力武装分子中的一员，这个小弟出庭之后呢，认定了刘汉曾经下达的命令，为了公司利益敢打敢冲，必须打赢，出示公司负责，还把说这话的时间、场合说得非常详细。那刘汉直接破防。你是我们汉龙集团非常非常低层的员工，你根本就没有给我交流的时间和场所。年会那么忙，我有时间给你交流吗？被告刘汉这一法庭纪律。那他还是强调所有的事情都与他无关。那公诉人又提到，他为了拿到某河段的采砂权呢，过程中欺行霸市。那刘汉让刘维通过恐吓手段去运作使得在投标中呢一次举牌就获得了采砂权。这刘汉为了撇清关系，回答中充满了凡尔赛的味道。把我贬得这么低，为了一个沙场几百万，我去串通投标，我有那么可怜吗？但是对别人说起来，几十万、上百万可能是大钱，对于我们来说是小钱。我还是一个企业家，我要脸啊！我是企业家呀，我要脸呐！这些年呢，多了不说，我在澳门、新加坡、美国等地方赌博，那输的钱就差不多10亿元啊，在澳门一天就能输掉2亿，所以怎么可能为了几百万去搞这种事情啊？但是很显然，这刘汉说自己挥霍无度嗜赌成性的辩解和他的犯罪与否呢不存在关联。那公诉人顺势又提出了刘汉违法经营赌博场所的事情。那根据保镖的口供2008年的5月至10月间，那刘汉曾多次组织人到私人会所进行赌博，然后从中抽水，还现场放贷，那取得了上百万的非法收入。而且为了疯狂敛财呢，2008年以来，刘汉通过编造虚假贷款项目、虚假贸易合同等手段骗取银行等金融机构巨额贷款资金总额高达人民币38亿多元外加美金1.4亿。那这些铁一般的证据显然是刘汉口头拒绝、无法否认的。那公诉人还准备了大量的物证。法庭上出示了涉案的20支枪械以及子弹677枚，涉案的管制刀具呢100多把。刘汉的员工也出庭作证，这些武器的确属于这个团伙，认定了他们涉黑和暴力组织的特征。然后呢，公诉人宣读刘汉集团最核心成员孙某某的证言。这个孙某某就是那个汉龙集团的法人代表算是元老级别。跟随了他10多年，这2人一起成立的这个涉黑公司招聘打手对此刘汉抱着侥幸心理，开始了最后的顽抗。这首先他孙某某作为管理层和很多事情也存在关联，如果自己完了，那他也好不了。而且呢，孙某某是身患重病，导致行动不便，只能在医院治疗。虽然也存在赌的成分但是他必须表现的就很硬气嘛，说这个孙某某的证言就是一派胡言，纯属胡编乱造。我要求他出庭，我要和他当面对质。法警推着坐在轮椅上的孙某某走进了法庭，虽然气色很差，十分虚弱，但他也成为了关键的证人。是否参与了王永成被枪杀案件？参与。有没有人安排你实施这起犯罪？有。谁？刘汉。我跟你说，叫你去教育他的，还是？就是我跟你说，让你去叫他们去教育他，是不是？你是让我去把它做掉。判决当然了，如果是我选择面对的，就把兄弟们的心都伤完了。他为啥说把兄弟的心都给伤了呢？因为这帮老兄弟们所谓和他出生入死但却感觉没有得到应有的收获。那刘汉自己发了大财，风光无限了。背后兄弟们待遇却很差，平时也赚不到什么大钱，只有在指使他们去
杀人的时候才会拿出一部分作为奖励。但人都不傻啊，杀人是要掉脑袋的哈，好事想不到我们啊，这种事情就指使我们往前冲，你还是个人了。所以孙某某宁可伤你100，自损63.7，也不想再助纣为虐。这刘汉面对曾经最倚仗同伙的突然转变啊，猝不及防。这翻看辩护团队给他准备的质问证人的话术，却没有能用得上啊，一时间在法庭上像个小丑。刘汉的辩护律师也开始流汗了。就已经开始错乱的刘汉呢，马上又迎来最后一拳。这刘汉的前妻出现在了法庭。这前妻杨某啊，1997年与刘汉结婚，一起生活了16年。2013年离婚。这是刘汉被抓后两人的第一次见面。或许是结发妻子啊，让他瞬间挖掘出了内心最纯净的东西啊，曾经一无所有，却拥有最纯粹的情感。山盟海誓的婚礼殿堂，夫妻一左一右，仿佛一瞬间过后啊，他拥有了贪婪之人想要的一切，两人却只能在庄严肃穆的公堂之上一前一后。那想必是各种情绪在他的心中不断翻滚啊，刘汉是当场崩溃。我觉得我最对不起的人就是你，对不起。那随后杨某的陈述啊，印证了刘汉犯罪团伙的多项犯罪事实。此时的刘汉已经陷入悲伤啊，不再继续狡辩了。2014年5月23日，湖北省咸宁市中级人民法院对刘汉、刘维特大黑社会性质组织犯罪案一审公开宣判，刘汉、刘维被判处死刑，剥夺政治权利终身，并处没收个人全部财产。36个被告人当中，共判处5人死刑，5人死缓，4人无期徒刑，22人有期徒刑啊！当然，这里也包括那些他所贿赂的对象。2015年2月9日，刘汉被执行死刑啊！得知这一消息呢，受害人家属和曾深受其害的民众啊，欢欣鼓舞，有的还放鞭炮来进行庆祝。至此啊，猖獗已久的系列档案彻底完结。这刘汉呢，曾经在会议上说过“木秀于林，风必摧之”啊，也算是给自己这种贪婪成性、目无法纪、终被制裁的结局呢埋下了一个伏笔。在临行前他说了4个字：“悔不当初”。负如400亿资产，还是不满足，所以难免要想，人啊，对于金钱欲望的极限到底在哪里呢？以上就是本期的所有内容，最后别忘了点赞、支持他，谢谢你了，拜拜。